我最近常想到你，这倒是真的。嗯，怎么了？你去喝水。我突然觉得，你很像我以前一个同学，他跟你一样，梦想也是开一家属于自己的幼稚园。 你是说那个钢牙妹吗？你怎么知道？玛丽告诉我的，她说好像是听大茂讲的啦。大茂说什么？没有啊，她只是说，你以前很喜欢欺负那个钢牙妹了，那你干嘛老是欺负她啊？她有得罪你哦，还是跟你有仇？她这样很可怜哎。 我也不知道，也许是想要让他注意我吧，所以我老是欺负他。所以你以前是不是喜欢那钢牙妹啊？小朋友哪有什么喜不喜欢的？我是觉得他很特别。哪里特别？我也说不上来。 就明明很丑，可是却总是过得很开心，也不知道他在开心什么。只可惜他后来搬家了，不然我一定问他为什么要那么开心。就算搬家了，如果你想找他，一定找得到的啊！你是夏和杰，找到了又怎么样？事情都已经过那么久了，就算现在找到他。 她也不是以前的钢牙妹啊，我也不是以前的夏荷姐啊。很多事情都会改变的，说不定钢牙妹已经进阶成为恐龙妹了。哦，哎，你怎么知道啊？说不定钢牙妹那个牙套拆掉以后，她是有变漂亮，一点点啊，是不是？变漂亮又怎么样？我认识漂亮女生啊。 有一海票，很多事情还是来记忆里就好了。只是仔细看一看。 系上绳子，让他牵在路上当狗遛。你怎么了？你生气了？嗯，对，我生气了。夏荷姐，你不要忘记哦，我们只是假扮男女朋友，你不要想趁机占我便宜，我不是那种随便女生。 听我说完好不好？听好，我没有把你当成随便的女生。
难道你要跟我说你是真心喜欢我，想认真跟我交往？你笑什么？你也太天真了吧，居然会相信世界上有所谓的真爱。告诉你，王子跟公主过幸福快乐的日子，那只是发生在童话故事里的情节。在现实生活中，真心相爱只是自欺欺人的屁话罢了。只有傻瓜才会相信世界上永恒不变的真爱。当年我在剑桥读书的时候，曾经深爱过一个女孩，我们住在一起，虽然是穷学生，日子却充满了幸福与甜蜜。那一天是我们认识满一周年的日子，我买了一瓶红酒跟她最爱吃的点心，我想给她一个惊喜，但她跟那个英国人在床上的那一幕，彻底粉碎了我那天真可笑的爱情观。你今天不是要去打工吗？我曾经相信过爱情，也为此付出了惨痛的代价。我终于醒悟了，你以为你深爱一个人，甚至愿意为他而死，这只不过显露出你有多幼稚。去他妈的爱情！所以从那一天起，我下了结，决定要为自己而活。世上其他的一切，都只是我的付出。我不怪他，我怪我自己，是我太傻，才会让自己受伤的。但你不能因为自己，受过伤，就以偏概全，认定这个世界上没有真爱吧？所谓的真爱就是活在当下，及时行乐。告诉你，爱情就像暖暖包一样，热情只存在一开始，然后就会越来越冷，越来越冷，直到最后丢进垃圾桶为止。P.S. 想要维持爱情的热度，唯一不变的办法就是不断的谈恋爱。不断的换暖暖包，所谓的真心啊，就是暖暖包的外包装，一撕开以后就不存在了，懂吗？我很开心你跟我分享你的心情，我也可以体会你的心情，但是我可以当你的朋友，但不想带你暖暖包。我知道你喝多了，刚刚的事我不会放在心上，但请你以后不要这样。我是喝多了，不好意思哦。你说的对，我们只是假扮男女朋友嘛，我不应该趁机占你便宜的，不好意思。你早点休息，晚安。